碳水化合物啊，究竟是不是萬病之源？50歲以後不要吃碳水化合物。人啊，之所以會有生病啊，慢性疾病，所謂的三高症，高血壓、高血糖、高血脂，心血管疾病、腦中風、心梗塞，這些疾病的產生，不是只有碳水化合物會造成哦。碳水化合物55%會不會太多？台灣洗腎率是全世界數一數二的。那你們知道為什麼台灣的民眾的洗腎率這麼高？健康加財富，知足就是福。在今天節目開始之前，邱醫師呢想先請問大家一個問題：你是不是每餐吃飯都一定要吃飯或者麵這些碳水化合物？是的人，請在下方留言區打1；三餐不吃飯或麵這些碳水化合物的人呢，請在下方留言區打0。我對於減肥使用低糖飲食或生酮飲食是贊成的哦。但是呢，我的贊成也是有條件的，大家可以回去看以前的影片。那這一次呢，我之所以告訴大家說50歲以後不要吃碳水化合物，這個觀念是錯誤的，主要是要告訴大家，低糖飲食或限糖飲食跟無糖飲食是不一樣的觀念，大家一定不要搞錯了。碳水化合物是萬病之源甚至有網友說他都完全不碰碳水化合物，所以呢，他糖尿病也好了，身体也變健康了。其實這位網友，你身體变健康了，不是因為你完全不碰碳水化合物，而是因為食物採取低熱量的飲食，所以呢，你體重控制好了，三高症可能就因為這樣而改善了。碳水化合物究竟是不是萬病之源？人之所以會有生病這個我們講慢性疾病，所謂的三高症，高血壓、高血糖、高血脂，心血管疾病、腦中風、心梗塞，這些疾病的產生，不是只有碳水化合物會造成哦，不要忘記哦，高脂飲食、高油飲食、高鹽飲食，甚至高蛋白飲食，都有可能造成腎臟病、心臟病、腦中風、心血管疾病的風險。這個我們知道，台灣洗腎率是全世界數一數二的。你們知道為什麼台灣的民眾的洗腎率這麼高？根據專家的分析有幾個原因。第一個原因就是台灣人常常會吃一些來路不明的草藥或中藥，甚至西藥裡面的止痛藥濫用也是造成慢性腎病的一個主要原因。當然，飲食的高糖、高油、高鹽，甚至高蛋白飲食也會造成腎臟病的惡化。大家看一下我幫大家找到的資料，就可以知道。邱醫師在這邊要再強調一次要減肥的病人呢，用生酮飲食、限糖飲食或者高蛋白飲食呢，是邱醫師贊成的做法。但是我不贊成的是50歲以上完全不要吃碳水化合物，這種說法是錯誤的。長期不吃碳水化合物會產生什麼問題？第一個問題就是你長期不吃碳水化合物呢，你就無法攝取這些碳水化合物當中所帶來的膳食纖維、礦物質跟維他命。長期下來以後，缺少膳食纖維的結果會導致容易有便秘的問題，這是第一個。第二個問題呢，你一旦減少了碳水化合物，甚至零碳水化合物的攝取的時候，你勢必增加了油脂跟蛋白質的攝取。油脂一旦增加，如果這些油脂又是有動物性的油脂，不可避免的就会讓你的血脂肪跟膽固醇升高，那麼就會增加心血管疾病的風險，也就是增加了心肌梗塞、中風的危險。第三個，限糖飲食勢必要增加蛋白質的攝取。蛋白質的攝取，如果你吃的又都是紅肉，那麼呢，當然這個膽固醇、脂肪比例也會增加。再加上剛剛邱醫師講的，完全高蛋白飲食呢，也有可能導致腎臟病的風險。所以各位千萬不要以為碳水化合物會導致你疾病，而脂肪跟蛋白質是安全的，這個觀點是絕對錯誤的。碳水化合物55%會不會太多？我們衛生單位衛福部所提供的國民健康飲食的指南，我們的飲食當中有6大營養素，包括五穀根莖類，就是所謂的米飯麵食、蔬菜水果肉魚豆蛋奶，還有油脂，總共有6大類。那這6大類食物呢，其實只有含3種營養素，這3種營養素就是蛋白質、碳水化合物跟油脂。碳水化合物在我们的正常飲食当中應該要佔55%到60%，油脂呢應該佔30%左右，蛋白質應該佔15%，加起來就是差不多100%，55%的碳水化合物就是米飯麵食，你搞錯了55%的碳水化合物不是指五穀根莖類米飯麵食，而是所有的碳水化合物。各位想想看，蔬菜裡面有沒有碳水化合物？有啊。水果裡面有沒有碳水化合物？有啊。
雞肉裡面也有肝糖，所以它也有碳水化合物，所以這些加起來佔55%，而不是你誤以為的就是米飯麵食佔50%，這個你要搞清楚哦。胰島素阻抗是疾病的元兇，是健康的殺手。胰島素阻抗哦，當然也是因也是果。有些病是因為先有胰島素阻抗才產生疾病，有些是因為肥胖之後造成胰島素阻抗。但是吃糖就一定會有胰島素阻抗嗎？你搞錯了啦！我們正常3餐吃完以後的血糖上升，胰島素會分泌，但是這個叫胰島素分泌。胰島素分泌未必會造成胰島素阻抗。反覆的糖分的攝取，比如說你在3餐以外的時間反覆的喝含糖飲料，不斷的有血糖上升，不斷的胰島素要分泌，最後胰臟的分泌衰竭，身體的細胞產生抗性，這個時候才會產生胰島素抗性。所以這就是為什麼說我們在正餐以外的時間不要再去經常吃一些含糖飲料或者少量多餐，就是这個道理呀。但是我們一般正常吃飯，雖然有糖分有五穀根莖類、有蔬菜水果裡面有糖分，但是這些糖分呢，因為會跟蛋白質、油脂一起到我们的消化道當中一起消化吸收，所以它會讓葡萄糖的上升變得比較緩慢，比較不會讓胰島素快速的上升避免它快升快降，所以這樣的情況就不會造成胰島素阻抗的問題。不是說吃米飯麵食、吃碳水化合物就一定會導致胰島素阻抗，這個大家一定要把觀念理清楚。我們一般民眾可能沒有受過醫學的訓練，比較沒有醫學的常識，看到一些簡單的名詞可能會有錯誤的聯想。邱醫師認為是無可厚非的，但是呢，各位一定要小心不要那麼容易被誤導。邱醫師建議大家，如果有健康方面的訊息你也不要只聽我一個人說你可以多查查衛生福利部衛生單位的相關的資訊相信醫療專業，相信醫學實證，相信科學希望今天分享的訊息對你有所幫助歡迎大家訂閱我的頻道，按讚分享打開小鈴鐺獲取最新的訊息。我們下回再見，拜拜。各位朋友，如果你喜歡我們今天所講的，請在下面按個讚。如果你對我們的內容感到興趣，想要獲得最新的訊息，請按訂閱。下回見。